团转的文案写卡文了，我就看了看小敏家花花脑子。我发现当你用年下的视角打开小敏家这个剧就特别上头，为什么？因为这年下弟弟的所有偶遇都是预谋，所有示好都有所求，所有关心都是为了能走进姐姐心中的楼中楼。造孽！大家好，我叫徐正啊，今儿我正在打篮球呢，遇到一个小姐，我让她把球传给我，她直接给我来个原地投篮，哎，球中了，我傻了，你惨了，你坠入爱河了。可咱想搭讪也不能来得太直接了，就比如说这个时候啊，小姐姐正跟她的男闺蜜在说话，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上去就直接搭讪她的男闺蜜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样啊，首先看起来目的性不强，且就算她的男闺蜜不理我也无所谓，因为我又不想搭讪她的男闺蜜，我只想搭讪这个小姐姐。果然哈，我们这样来这么一个大动作之后，他们俩人都有点懵逼，不知道我是谁。正好我就可以做这个自我介绍了。我说我叫徐正，你可以叫我 Raymond， 当然这都不重要。重要的是我可以反问他们叫什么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得到了什么？哎，对，我们就得到了小姐姐的名字。紧接着啊，我又约着小姐姐和她男闺蜜打了一局球，但这个球的输赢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什么？是递水，没错。哎，咱这个递水啊，还得整个大动作，咱就是说注意水温啊，把他喝的冰水给我掐下来换成温的。你惨了，你坠入爱河了。打完球啊，小姐姐的男闺蜜走入串问我去不去，那我肯定得去。不过去了之后吧，我发现我跟小姐姐不是一桌的，我俩离得特别远。哎呀，我就一边嗑花生一边看着她，我就想怎么才能离她近一点。几分钟之后吧，我就端着一杯茶找小姐姐敬酒去了。为什么要用茶去敬酒呢？那主要是因为呀，一会儿啊我还想开车送小姐姐回家，那我要是喝了酒了，晚上不就不能开车了吗？所以啊，今天晚上说啥都不能喝酒。可就在这个时候啊，小姐姐的男闺蜜不愿意了，她说：“哎，你这个来敬酒的怎么没有喝酒啊？你这算啥敬酒啊？”我说：“那个，我能说什么呢？我只能说，哎，我好好一男的，年纪轻轻就得了酒精过敏了啊、哦，此生都不能喝酒。”你过来呀、啊！好在呀、啊，刚刚跟小姐姐打球的时候建立了那么一溜溜的战友情谊。小姐姐说不用在意那些虚的哈，就跟我碰了一个，我就借着跟她男闺蜜说话的功夫，这么一顺溜就坐她旁边了。哎，你看这酒我敬了，这小位置我也换了。下一步就是打开话题送小姐姐回家了。正说着呢，小姐姐闻到了隔壁桌的烟味儿，她说她贼不喜欢闻烟味儿，要跟隔壁那大哥理论。理论着理论着，这俩人就要报警吵起来了。然后我就赶快过去解围呀，我说大哥，你有孩子吗？我们那桌有个孕妇，她不能闻烟味儿。然后吧，这个事儿就这么平了，大哥就把烟给掐了。我也就借着这个头跟小姐姐又拉近了距离，紧接着喝完酒出来，开车送她回家。这个时候，小姐姐跟她男闺蜜都喝多了，那开车的就剩代驾和我了，他无法选择。不过这小姐姐喝的确实有点多呀，都走不动道了，那我就给她扶到她家门口。可刚到她家门口她就要吐呀，她那么一蹲下，我那么一拍背，就有一个大妈跳出来举着个手机跟她边拍边说，快看刚离婚就往家领男人，快看怎么怎么样。我一听，哦，离婚了，真好。我当时都快隐藏不住我的笑意了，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在吵些什么。紧接着啊，他们三个人嗡嗡嗓嗓进屋去了，发生了混战。我当时觉得我这个身份比较尴尬，我就没有跟进去，但是我也没有走远，我就在门口看着，我想着里面有个啥动静啥的，小姐姐吆喝一声，我当时就能够冲进去。可我等了好长一段时间，我都等着那几个人呜哇哇走了，我也没听见小姐姐喊我。然后我就看见那大妈带她儿子走了之后吧，我就去敲小姐姐的门。再次去敲小姐姐的门不为别的哦，第一咱得还给她钥匙，她车钥匙还在我这儿呢。第二，这个时候去敲她的门，就是在她最脆弱尴尬的时候缠一脚，这一脚啊会在无形之中给她植入一种情绪，这个情绪叫啥呢？叫她知道我的秘密。这种情绪呢会让她在潜意识里把我化为她的秘密。一般情况下呀，成为别人的秘密你只有两种结果啊，两种下场啊。第一种叫讳莫如深，她对你再也开口不提。第二种下场叫你与众不同，她对你特殊待遇。我就能为了这个与众不同，她对我特殊待遇，我也会在她尴尬脆弱的时候露个脸，万一她因为这事儿记住我了呢？果然啊，她第二次见到我的时候扭头就走，我就想着难道我踩雷了，我踩到她开口不提的那个雷了。然后就一个箭步冲过去啊，直接跨到她面前，我就先给她男闺蜜打招呼，利用好久不见握了个手。他们还问我为啥不打篮球打羽毛球，是不是换项目了，太巧了。哎呀，那可真是太巧了，你都不知道我为了蹲这个小姐姐巧了好几天都没有睡觉。可打羽毛球打着打着吧，小姐姐就崴着脚了，蹲在地上不能起来，还一直嚷嚷着别碰我别碰我，她很疼，我知道她很疼，但这个时候再疼咱也得上医院呢。我看她男闺蜜婆婆妈妈吆喝了半天也没有啥动作，我一个抄子就把她抱起来了。这个时候抱着跑到医院是最快的。去医院之后吧，人家医生说软组织挫伤，喊了一句家属，她男闺蜜竟然应声了，你是家属，你是备胎。
趁她男闺蜜出去拿药的时候，赶紧问了一句：“医生，那这个饮食方面有什么注意的项目没有啥的？”我就想让她看姐看，还是我最细心，我连饮食都想到了。接着啊，她腿疼的不能着地，我就把她腿搬起来放在我的大腿上。这个感觉咋说呢？此时不掉更待何时？这么好的肢体接触机会，我能白白丧失这个好感度提升的分值？放到我腿上之后吧，她有点不自在，我也不敢低头看。这个时候咱就得来个细心体贴大动作啊！她去哪儿咱扶哪儿，她要啥我拿啥，她上楼我搀着。总之就是24小时贴身呵护，360度无死角陪护。但在这个时候这种情况下，不管咱做了多大的大动作哈，这都不能说一个字就是喜欢她。这就是那句话，把爱她的事儿做尽，把爱她的话不提。但通过她脚崴这事儿吧，我看出来她男闺蜜也喜欢她，还贼拉喜欢她，就是那种匍匐在她身边十几年的老备胎。但这兄弟追妹子也太佛系了，基本就属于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那类型的。不是我说你啊兄弟，就你这一挂这劲儿谈恋爱的，到啥时候才能脱单呢？人家姜子牙有封神榜，你有啥？你有古墓派？就你这速度是指望着结婚呢，还是指望着合葬呢？这两点看小敏家觉得这个年下钓王挺有意思的，就试着做了一期，点赞5000继续更。做不做钓王，这完全你说了算。